你好，欢迎收看10月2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吕慧。中秋连续假期人潮涌进花莲，虽然警方已经做足各项疏导工作的超前部署，但还是难免会有大大小小的交通意外发生，提醒所有乡亲朋友上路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到了下午时间，车辆一辆接着一辆，许多游客都回到市区准备觅食。东大门夜市前更是挤得满满满，警方也加派人力强化疏导工作，以免交通大打劫。针对这一次的中秋连假，花莲县警察局已经做好万全的准备，除了各路口加强交通疏导以外，县政府也向台铁商界的三块空地，总共有450个停车位，有效疏解停车的空间。大约在今天晚上的7点半左右开始人潮车潮涌现，但是经过我们的疏导之后，协助民众停车以及穿越马路，目前交通算是顺畅。虽然警方做足了各项超前部署，但是在人潮多的热门景点，依然是会出现大大小小的交通意外。一号下午，花莲市知名的小吃摊前，就有驾驶为了闪避排队人潮，因此发生意外。啊，以前啊，改到吼，你捌过哦？是啊，因为我前出来要走的时候，他就转过来了。连假期间，不管是到哪里消费，都可以看见满满人潮，路上行驶的车辆也是络绎不绝。警方特别提醒用路人，在行车时千万不要贪图方便，影响到其他用路人。行进路口更是要减速慢行，以免让愉快的旅程最后只能败兴而归。记者徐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